位，这里是凤凰全球连线，我是李科夫。有着850年历史的法国巴黎圣母院15号傍晚发生大火，顶部的1/3面积烧至坍塌，尖塔也倒塌。大火发生之后，法国乃至国际社会是一片震惊。法国总统马克龙誓言将连同各界一同重建大教堂，并会举行国际的筹款活动，筹集相关的经费。多个国家领导人也纷纷向法国致以慰问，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就向法国总统马克龙致慰问电，并向全体法国人民表示诚挚的慰问。巴黎圣母院是法兰西最具象征意义的地标之一，有人说巴黎圣母院象征着千禧年中美好的那个部分，尽管没有人员伤亡，但是无法取代的美好精神和象征意义至少部分都被付之一炬。今晚的凤凰全球连线巴黎现场，凤凰卫视驻法国记者金亮以及法国巴黎索邦大学教授韦敖宇，天津现场中国国家文物局原副局长刘曙光一起来解读一场大火烧掉了历史，而重建荣光谈何容易。先来看崔大全的这份报道。这是美国电影《爱在日落黄昏时》的经典桥段，你相信巴黎圣母院会消失吗？女主在塞纳河上一句忧郁浪漫的无心之问，差点在15年后一语成谶。I've been walking past the cathedral every day lately this week. It's upsetting, very upsetting. Concrètement, c'est hyper choquant. Enfin, on est tous choqués, je pense. 周一傍晚的大火让谷歌词条相关搜索瞬间飙升至千万级别。各大报纸相继刊出头版头条，华语社交圈上也是一片错愕和喟叹。远隔重洋的关注目光再次擦亮了巴黎圣母院这张古老、重要且著名的名片。它古老到1163年开工时，辛弃疾刚赴南宋为官；1345年竣工时，朱元璋还未揭竿起义。它重要到拿破仑选择此地加冕，四个世纪的艺术珍品此处落脚。它著名到文豪雨果30万字同名小说洋洋洒洒，每年1300万游客络绎不绝。然而即便躲过法国大革命和两次世界大战的洗礼，巴黎圣母院仍然难逃今日一劫。政府拨款1100万欧元正在进行的修复工作不慎引发4个小时的火灾，大火起于阁楼，随后迅速蔓延至顶部木质结构，现场浓烟滚滚，教堂顶部1/3面积以及著名的北玫瑰窗被烧毁，标志性哥特式尖塔最终倒塌。随后500名消防员赶到现场进行扑救，所幸教堂主体结构得到保存。巴黎市长伊达尔戈当天透露，被誉为镇院之宝的耶稣荆棘冠以及圣路易祭袍被安全救出。法国总统马克龙则临时取消了原定于当晚举行的施政演说，押后回应黄背心运动，转而前往现场视察，表示将推出国家筹款活动，在全球吸引最优秀人才和各界资金重建巴黎圣母院。Cette cathédrale nous la rebâtirons tous ensemble, et c'est sans doute une part du destin français.话音未落，两个奢侈品牌富翁共同将捐出3亿欧元进行重建，而官方价值1000万欧元的重建计划也箭在弦上。另有消息称，角色扮演游戏《刺客信条》或许将发挥重要作用。游戏开发商曾花费2年时间对圣母院进行了扫描和测绘，制作出1:1的 3D 数字模型。但法国媒体预测称，修复过程或将耗费8到10年的时间，这或许意味着这段时间圣母院将不再对外开放。巴黎圣母院起火原因将向何方调查？法国应急措施又将如何评价？文物古迹保护如何防患于未然？大都好物不坚牢，彩云易散琉璃脆，世事难料，且行且珍惜。对于法国人而言，可能没有什么比巴黎圣母院更能代表法国的建筑物了。毕竟埃菲尔铁塔的历史才100多年。据说在巴黎圣母院被大火笼罩之后啊，在塞纳河边，一名男子低呼：“这是巴黎的心脏。”周围是没人接话，有人祷告，有人哭泣。我们首先来连线本台驻巴黎记者金亮。金亮，你现在就在塞纳河旁。那么现在大火已经被扑灭，受损的情况如何？进一步的善后工作是如何开始？是的，科夫，我们知道这场大火几乎是持续了10个小时，虽然目前大火被扑灭了，但目前圣母院的建筑整体温度还很高，部分地方仍有复燃的可能性，所以接下来的工作是要继续对教堂的整体结构进行降温，以及对内部结构的一些关键支点进行加固，以防止可能出现复燃和坍塌的情况。那么对此呢，今天法国有关部门也和专业的一些建筑师呢召开了一个紧急会议，商讨消防员是否能够安全地进入到圣母院的内部进行后续的清理和加固工作。那么另外就教堂的损
经纬来看呢，根据官方的统计，目前教堂的这个顶部的三分之二的部分已经完全被损毁，另外教堂最著名的这个高达93米的尖塔呢也完全倒塌。而万幸的是，在消防员的努力下，两座这个主塔钟楼都被完整的保存下来，圣母院的主体70%得到了挽救。而有关这个文物呢，根据教堂和消防局方面的表示呢，30%的珍贵文物都及时的抢救出来了，其中最为重要的是一顶耶稣受难时所佩戴的这个荆棘冠，所有的这个圣物啊、宝藏、古本、古卷都已经及时的抢救转移，并被完好的保存了。客户，好的，那么关于起火原因的调查，现在有什么进展吗？是的，关于起火原因的调查呢，现在目前呢，根据警方最新公布的消息呢，是排除了人为这个纵火和恐怖袭击的这个嫌疑。因为呢，这个有消息透露，是因为这个对于教堂的这个维修施工所导致的这个火灾发生，因此在昨天晚上连夜呢，警方也是把相关的15个工人都召集在一起进行审问，通过了各种方法，然后呢，发现都有不在场的证明，所以因此目前排除了这个人为纵火的可能性，目前推测是自然引发的火灾。好的，谢谢金亮。我们下面再来请教一下在天津的刘曙光先生。那么您根据照片和图像来看，您觉得巴黎圣母院受损的程度是如何？在外观来看，似乎我们还能看到这个巴黎圣母院原来的这个形状。首先我是在北京，我是在天津，从照片来看呢，巴黎圣母院的主体结构还保存着，但是它上面的顶部损失应该是非常严重的。也就是说，从外观上来看，它已经不完整了。从这个意义上来说，受的损失还是比较严重。好的，您一直从事这个文物保护工作啊，巴黎圣母院的地位在欧洲来讲，在全世界来讲是个什么样的一个概念？我们知道它是世界文化遗产，就说明它不仅是法国的，也是世界的。是的，巴黎圣母院呢是作为巴黎的塞纳河畔这样一个大项目当中的重要组成部分，在1991年的时候列入世界文化遗产。当时联合教科文组织认为这个项目，它从大小王宫到塞纳河，到这个埃菲尔铁塔，到整个的这个卢浮宫，它是巴黎整个历史的一个充分的一个写照。而且呢，巴黎的法国的整个文明史、法兰西建筑艺术史，它的精髓都在这个世界文化遗产的价值当中体现出来。所以作为世界文化遗产当中的重要组成部分，巴黎圣母院它是法兰西文明的集中的象征。如果打一个比方来说，它的地位可能类似于我们的天安门，类似于我们的紫禁城，它是法国文化当中珍宝当中最璀璨的那一颗。所以巴黎圣母院这次遭受这次火灾，不光法兰西人民痛心疾首，可能世界上所有热爱历史、热爱文化、热爱文化遗产的人都会感到痛心疾首。这个损失无论我们怎么样严重的去估计，都不会是过分的。是的，非常令人痛心。就像法国总统马克龙所说的，巴黎圣母院是法国命运的一部分。下面我们再来邀请在巴黎的巴黎索邦大学教授韦敖宇先生。那么韦教授你好，您在巴黎已经生活很多年，本身也是在索邦大学教书。那么巴黎圣母院对您而言，对您身边的人而言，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巴黎圣母院应该说是法国的哲学、法国的宗教、法国的文学艺术，包括建筑艺术，法国政治制度、经济制度、社会制度的一个高度浓缩的一个象征符号。这个象征符号呢，它体现出了这个从18世纪启蒙思想以来，法国的哲学、法国的文化、法国的文明，它所代表的一种普世的精神和价值，它在引领着人类从法国这个从文艺复兴以后，从这个法国大革命，然后一直走到工业革命、科技革命，19世纪、20世纪，甚至一直走到21世纪，法国文明的火炬、法国的哲学思想的火炬，始终在引领着这个人类的前进的道路、前进的方向。因此，我们可以从巴黎圣母院这个作为不仅仅是一个地标，不仅仅是一个宗教建筑，它更具有一种
一种文明的象征，一种理性的象征，一种哲学思想，先进的思想，先进的文化，先进的文明的发展方向的一个象征。也因此它对于我们这个不仅仅是法国这个法国人，而且对于居住在法国的中国人以及居住在法国的外国人，他们都对此感到非常的痛心，对这场大火感到痛心。但是呢，他们又对法国的文化，对法国的这个软实力，以及对法国的这种工匠精神，对法国对历史文化遗产、民族文化记忆的保存的能力和重建的能力，他们又充满了信心。我相信损失是暂时的，因为在历史上巴黎圣母院它经历过多次的这个火灾或者是人为的焚毁，特别是法国大革命期间曾经有过比较严重的火灾，但是经过法国人的重建，它基本上能够恢复历史的原貌。我想法国在这方面是完全有能力，完全有传承的工艺和技艺，以及必要的人才的储备，因为法国有专门的这个职业学校，负责培养各个地方的历史文化遗产、历史遗迹的修复维护的工作，应该说在这方面不会有太大的疑问。是的，其实苦难和复兴啊，也是巴黎圣母院乃至法国历史的一个非常显著的特征。我们再来回到在巴黎的本台驻法国记者金亮，金亮，今天你在巴黎一天的采访，法国市民、巴黎市民对于巴黎圣母院被烧毁是一个什么样的观感？是的，科夫。那么从昨天晚上到今天呢，在现场我们对法国市民和华人的采访来看呢，法国人大多数对于这一幕啊感到震惊和心痛。那么很多人在面对采访话筒时表示无话可说，不明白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一个悲剧。那毕竟巴黎圣母院可以说是伴随他们成长，每天他们从他们面前的从这个圣母院面前经过，他们也会经常来到这里，在他的脚下，那么塞纳河畔呢度过一段惬意的时光，在野餐和听音乐的同时呢，欣赏着这座古老的建筑。可以说圣母院是他们生活里很重要的一部分，而且经历了两次大战都没有被破坏，但是因为一场火灾，走到了今天这个地步。另外呢，就华人来说呢，我们也采访到了一些中国游客，那么有的是第一次来巴黎，有的也是故地重游，他们均表示对于发生这样的悲剧感到非常的遗憾，因为想要再次进入到圣母院，至少要等到15和20年之后了，那么甚至更长的时间，自己也被迫要更改自己的这个观光这个计划。而对于这次的这个救援行动呢，那么法国媒体和民众呢也都是给予了极大的支持和鼓励，尤其是马克龙总统在事发之后呢也抵达了现场，以及对于400多名消防员的最终成功拯救了这个圣母院呢，当时在场的这个法国民众都自发了给予了这个最热烈的掌声，同时他们也一起吟唱了一些宗教的颂歌，为圣母院祈祷和祝福。好的，谢谢金亮。哦，还有个问题啊，就马克龙在讲话中他发誓要重建这个圣母院，而且要筹集资金，那么现在筹集资金的这方面有什么进展啊？如何来重建圣母院，有没有一个计划现在？是的，马克龙总统是表示将不惜一切代价重建圣母院，他同时还强调呢，这将成为法国的命运和在未来几年里未来几年里的这个重中之重。但根据各方的估计呢，重建的过程至少需要8到10年时间，而这个悲观的人士则估计需要40到50年时间，甚至更长。但令人备受鼓舞的是呢，虽然困难重重，但是国际各方各界以及法国国内对于重建圣母院的意愿都是非常积极的。截止到目前为止呢，根据统计，来自各方的富豪和机构的这个捐款数额呢，已经达到了至少6亿欧元。另外，根据这个法国数年前就对巴黎圣母院做了这个 3D 的数字化重塑，整个这个细节都已经被清晰地记录在电脑里面了。所以呢，这个重建应该不是问题，应该是一定会实现的。但遗憾的就是在此期间呢，圣母院也不会对外开放。也就是说呢，在今后10年到20年之内呢，来到巴黎的游客呢，将无缘感受这座艺术的殿堂。是的，非常遗憾。谢谢金亮。我们再来请教在北京的刘曙光先生。刚才金亮提到啊，现在筹集资金已经达到6亿欧元了，可以说是很大一笔钱。您觉得这个钱用来重建巴黎圣母院是不是已经够用？但是关键是时间需要多久？您的解读？这个经费够不够用？现在我觉得我们真没有发言权。那么关于重建的时间，现在各方的说法呢也有各方的这个道理。
其实也是一个很难现在回答的问题。巴黎圣母院的重建，它可能首先不是资金方面的问题，而是修复理念上的问题。究竟是要重建，重建恢复到一个什么样的这个时刻？因为我们知道，今天我们看到的这个巴黎圣母院，它并不是它在800年前新造时期的那个原来的样子，而是经过了多次这个文物维修修复之后，特别是杜勒先生在1840几年到1860几年20多年间，他对他有一个风格式修复、创造式修复，所以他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巴黎圣母院，它既是一个历史的建筑物，也是一个经过不断维修的文物建筑。那么在重建这个时候，可能首先就有一个重建的原则、重建的理念，我们是要把巴黎圣母院恢复到它在烧毁之前的那个现状呢，还是恢复到在它最开始建造时期的那个原状呢？那么这些问题呢，在法国这样一个国家都是要经过反反复复的讨论甚至是争论，这个也许是重建首先面对的复杂的这个问题，我觉得还不是经费的问题。好在一点是，这些年来巴黎圣母院作为法国文化遗产当中最珍贵的部分，它一直被法国文化部和法国有关机构高度的关注，有关专业机构也做了非常精细的测绘，可以使我们比历史上任何一个时期都更有条件准确地复原巴黎圣母院它的外观、它的内景。而且呢，现在我们测的这些数字化的数据，它是在焚毁之就这次火灾之前这个巴黎圣母院这个现状。因此我个人判断，不管有多少争论，最后大家可能更倾向于把它恢复到这次火灾发生之前的那么一种状况，应该是一个绝大多数人愿意接受的一个结果吧。好的，谢谢刘先生，相信这也是大多数人的心愿。我们先休息一下，回来再聊，待会见。听到巴黎圣母院被烧毁的消息时啊，都是震惊不敢相信，的确是这样。我们首先来请教一下在巴黎的韦尧宇教授啊，您是巴黎索邦大学教授，我们非常的吃惊，法国这么一个非常注重自己文化传统和这个文物遗产的国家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尤其是自己最珍贵的遗产巴黎圣母院发生了火灾，如何来评价法国在文化保护、文物的保护方面的优势和不足呢？你提这个问题提得非常好，它体现出一个问题的两个方面。第一个方面是法国非常重视自己的文化遗产的保护，因为这个法国的这个文化遗产，就像我刚才所讲，它已经不仅仅属于法国，而且是属于全人类。这一点呢，这个作为普世性，它的这个文化历史文化遗产、历史文化记忆所具有的这种普世的价值的功能。它传播普世价值的功能的这个作用啊，在法国一直是受到高度重视的。我举个例子，在19世纪的时候，法国就已经开始立法来保护它的历史文化遗产，开始造册。到了法国20世纪中叶的时候，由当时的法国的文化部长雅克朗，和这个雅克朗之前啊、应该说是他的前任，开始启动的这个工程，就是由安德烈马尔罗先生文化部长，他亲自到北京来，和毛泽东主席见面，签署了这个中法建交的这个公报这个协议。那么马尔罗先生他当时对法国所有的文化遗产都进行了登记造册，那么因此的话呢，他们是非常重视的。但是另一方面，由于法国它的文化遗产遍地都是，遍布全国城乡每一个角落，只要是有一点点历史文化价值，有一点点这个民族记忆的文化遗产，它都会竭尽全力去加以保护。这里呢就出现一个资金、资源、人力的分配的问题。嗯，比如说法国的学校，
好的，谢谢韦教授。我们时间有限啊，下面我们再来请教在北京的游曙光先生。同样，我们中国也是个世界文化遗产大国，从这一次巴黎圣母院的大火中，我们可以吸取什么样的教训？我觉得首先一个，我们还是要承认，在中法两国，法国在文化遗产制度和保护的实践方面，在不少地方是值得我们中国去学习的。事实上，这些年来，中国的文物保护也得到了法方的很多的这个帮助，而类似这样的问题在中国也曾经不止一次的发生过。那么这一次巴黎圣母院发生这样的火灾，我个人到现在为止我也觉得不可思议，我更愿意倾向于它是一个意外事件的发生，因为法国各种制度规定的还是比较严谨的。但是从接受教训这个角度来说，我觉得中国可能在对于不可移动文物这个方面区分重点保护单位和一般保护单位这个方面，也许是我们稍稍强出一点地方。我们把全国的不可移动文物划分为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省市的不同的文物保护单位，这样就可以把我们的注意力、把我们的经费、把我们的人员集中保障在那些重要的文物保护单位。所以这么多年来，比如说我们的故宫博物院，几十年来没有发生过火灾的这个事故，那就说明在对于重点文物的看护、看管以及施工的这个监管方面，我们有我们的长处。好的，谢谢刘先生，也感谢在巴黎的韦教授和巴黎的金亮。虽然一场大火过来了，但是呢，我相信巴黎圣母院永远不会消失。感谢您收看今晚的凤凰全球连线，我是李科夫，晚安。Après pierre, jour après jour, de siècle en siècle avec amour, il a vu s'élever les tours qu'il avait bâties de ses mains. Les poètes et les troubadours ont chanté des chansons d'amour qui promettaient au genre humain de meilleurs lendemains. Cathédrale, nous la rebâtirons. Tous ensemble. Et c'est sans doute une part du destin français.